你的报道咱保佑。桃花开，春天摇摇摆摆，日头照，迎出来的香味，来唱歌，一杯茶是咱的所在。 平浪前的日子，才阮在心肝内。轻轻的阮甲轻轻的夜，轻轻的少年家。骑车流浪，咱做阵佚佗，人生是爱好浪。 是无人甲做，你敢会记你咱少年的梦？过去天天看阮有偌重，想要好鸟啊飞去海角天边，若忍耐甲有勇气。日子啊是啥物代志？点点已经过了10几年。 想起大海，看海阮偌深，任何甘的雨水游去。青春啊，青春有啥意义？ 拢是戆人，饮一杯啦，感谢陪我行过的人，继续行，唔通回头看我伫这，悄悄放你离开啊。 请你来前面，咱一定爱巴多一个老师，因为这个老师对咱太重要。
甲咱带来遮尔有水准的。伊甲我讲吼，伊几啊工拢要想讲要安怎跳这个舞，所以这个舞拢伊家己编的吼。啊，这个老师是艺术学院吼，这是专业的吼，专业甲咱啊，伊本来甲我无熟识，一熟识就是甲我答应跳2条舞，真的非常感谢，咱搁来鼓励。谢谢，我只是非常感谢我的朋友哈，他们练得很辛苦，他们非常的认真，这个是我最感动的一件事。谢谢你们的观赏，谢谢，很高兴来这边演出，祝你们今天父亲节快乐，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天，谢谢。啊。